各位市民朋友，大家新年恭喜，龙年吉祥，好运来。我是桃园市议员刘胜全，胜全感谢市民乡亲的支持，新的一年继续推动挺青壮顾长幼的安心护家福利政策，打造幸福桃园，让桃园更好，让我们一起更好。龙年恭喜恭喜，新的一年祝福你和家人荣华富贵，财源广进，容光焕发，永保健康。